接着我们切换到第3个页面来介绍一下有关于粗糙化笔刷。在介绍之前的话呢，我们先点选这个矩形物件，并且呢点选我们的造型工具。各位可以发现到呢，在这个地方会显示呢4个节点，表示说呢目前它的条件呢是我们的规则物件，而不是我们的曲线物件。那规则物件的话，无法来使用我们的涂抹笔刷以及粗糙化笔刷。换句话说，这2个工具必须要应用在我们的曲线物件上才可以。那要怎么样将这个物件转换为曲线物件？在上面的属性列地方的最后一个按钮，就是呢转换成曲线的这个功能。我们必须要呢先来执行它才可以。好，目前呢它已经是一个曲线物件。我们现在呢点选我们的后方的这个粗糙花。好，那各位呢就可以发现到这样是可以使用的。那我们还原呢到还没有呢转换之前，好，那我们切换到第3个页面再看一下。目前呢在这个呢第3个页面当中，好，重新呢来进行一下点选。在我们这个呢第3个页面当中，这个物件，各位可以发现到是还没有转换之前的。我们来点选一下呢我们的粗糙化笔刷看看。好，我们来进行一个呢编辑。各位可以发现到它会提醒我们，粗糙化笔刷只能够应用在曲线物件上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要自动的建立吗？我们按确定，它就会呢直接帮我们转为曲线物件，而不需要再执行呢属性列上面的那一个按钮了。好，我们来执行确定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做出我们所需要的一个粗糙化效果。那我们现在目前的这个呢粗糙化效果的话呢，它会产生一种锯齿化的一种状态。好，那各位呢可以发现到这样的一个状态，好，锯齿状的一个状态。好。那这是我们的粗糙化效果。在后方有一个呢，输入尖钉频率值，是用来设定呢我们在使用粗糙化效果的时候的那个密度。我们来设定一下为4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那各位呢可以发现它的密度呢会增加，而且呢它的一个粗糙化呢动作上面呢没有那么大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再将它的密度呢稍微再增加一点。好。好，这就是呢我们的粗糙化效果。我们可以将它的线条呢稍微设定一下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粗糙化效果。